在肇庆，如果你年薪100万，车子趴窝后，你会选择去维修还是换新呢？肇庆远道而来的大哥开着宾利飞驰找我维修减震。大哥说他用车需求很多，每天都要行驶200公里左右接待客户，爱车很快扛不住了，直接就塌了下去。大哥知道在 4S 这种地方维修周期实在太长，去换新减震起步都要5天时间左右。于是大哥在网上搜索减震维修，看了很多厂家，进行了对比之后选择了我们，与我们确定好了方案时间，就开车过来维修了。10 Wochen nur das Deck geschrubbt, auf die Welt verflucht。维修师傅扣摇完成后，把机芯进行阻力测试，最后进行组装，只需要1个下午的时间，这样一条减震就修复好了。你们认可这样的维修吗？修减震找小焕靠谱。